周二，密歇根州东南部通用汽车试验场附近，一个装有石油钻探作业副产品的储罐发生爆炸并起火。消防局称，储罐爆炸后，消防人员于早上6点40分左右被派往现场，爆炸导致该地区震动，约500至600尺外的2栋房屋受损，窗户破碎。消防人员使用泡沫灭火剂扑灭了燃烧的储罐，然后朝附近的储罐喷水，以保持其冷却。爆炸发生时，没有人在现场工作。通用汽车发表声明，没有人员受伤，也没有设施受损。发生爆炸和火灾的场地是第三方租赁的，爆炸原因仍在调查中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